那洞中静是真静，啊，我们练拳最主要是在求那个什么内在的变化，那个怎么样气一直往下沉，啊，从你这个外形当中去求，气越沉的话，气定神闲，你的心就越来越静，啊，你的气就越来越定，越沉稳，啊，那个就是静。啊，你唯有在动中求才求得到那完全的静，没有你一动就散掉了，人家一句话就把你勾起来了，啊，或是一个动作就骗了你了，你就定不住了，啊，你不会这样，因为你平常训练的是那个东西，气一直沉住，啊，你心也定得很好，心也会跟着沉着，啊，气定神闲，那个要在动中求专攻，它比较容易练，比较容易掌控，因为你身形不动，在求内在的沉静，气一直往下沉。站桩你也可以练到这个气定神闲，哦，那个静，那个动中静，你从这个静里面也可以练到静。那你从动态的动作里面，你快速的移动当中，还有这个东西，就是动中静。哦，一般人我们在动的时候，这个就不见了。所以你五行拳在练内在的变化，催运那里面气的沉淀的东西，啊，六合劲的东西，怎么把它全身聚满六合啊，把它气一直蓄下去、沉下去的东西。啊，一般这些东西，因为它里面的要点太多，你要经过一段时间，好，哦，一段几年的训练。你才有办法在动中还能掌握这个东西，在动中你还有气不散，哦，你气一直下去不散，而且还聚得住，啊，心跟着定得住，气定神闲嘛，你气定了下去，你心才会跟着静下来，定下去，哦，心才会定得住，沉得住。人一紧张，那有时候，哦，感官都会乱掉，看不到听不到，嘿，看不到听不到，很多啦，旁边好几个人你也忘记了，郭云生老前辈，我们的第二代祖师，他在讲的这个动中静是真静，我们形意拳就是在练这个嘛，练这个外形啊，练到里面的气还有意念，所以动中静有了。那为什么静中动是在讲什么？静中动就是在讲你虽然都不动，我现在我这样虽然什么都不动，可是我的意已经在动，气已经在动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它已经在动，你看不到的动啊，那个是真动。什么在动？气在动，意在动。你战魂原装一样，你外形都不动，可是意跟气已经在动。你怎么站都不会累，为什么？因为意在气在动啊，它会刚开始会累，但是你慢慢练出来以后，它就不会累，它气一直沉下去，它会补到你的四肢，你就撑得住了。哦，你如果站三体，它要催运的东西更多，它需要注意的重点更多，又是站单重，那是更难。你透过气的锻炼，你的意念才越来越完整，啊，越来越能定得住。所以气它已经在动了，意念也在动。我现在不动，可是我内在什么都在动了，你看不到而已，你看不出来。这样两个你就练到了，这样是真正检验到你到底是不是真动，还是真静。往下走，意，啊，那个作用，它就变化就在里面，靠你这个吸气的松沉，外在的变化。你动当中，你还有没有那个静的东西存在？有没有那个气一直定下去、一直定的东西，而不会气一直在躁动，或是在浮逆？你的气一直在浮逆，或是在左右在……好，你刚开始练都会这样，你越练它越定，啊，越沉，越蓄，越聚，越沉，越定，啊，那个就是动中定，是真静。啊，动中定、动中静都可以。啊，动中静，静就是比较强调这个心的作用，不只是气要定得下来，连心都要静得下来。你正形意装啊，正三体是一样啊，身外形它是不动的。你在调整的不是那个
啊，里面的几个点哈、哦，几个点在调整它，让它去扭动、拧动或什么，不是在调整那个你有没有合乎，就是所有的要点，你是在调整它。我的气跟意念已经照顾好我全身了，同时也照顾好你，我这个所有的变化已经照顾好了。所以今生才会变化才会那么多，就是因为我已经照顾好那个静中动，是真动已经有了。好，现在我一动，是不是一动那个还存在，还静得很好，还定得很住。那个我动作的时候，那个气一直往下沉，刚刚讲的那个动啊，那个动气一直往下沉，心一直往下定，守得很住，观察住全身的东西一直存在，对不对？那个真定，对不对？你在动的时候，那个还有那个真定，好，动中静，那个是真静，那个真静还有，你的动作就千变万化。你一静身，嘿，他那个还有，他就动作就千变万化，他不一定要这样，他哎，他全身都有动作，一只手就结束了，一般一只手就进去了，你看，好，一只手就结束。啊，你这只手也有作用，那个劲一直存在，那个气一直往下沉，咦，啊，那个作用，它就变化就在里面，那个劲不懈的，它没有这种东西，这个东西都没有，这个都是空的。你一把我拉的时候，你要拉我的时候，好、哦，这个我就有动作了，是不是在打了、啊？干嘛让你拉？哦，你一做这个，做一做这个，这个对不对？这样想说这个在这个绕，可是人家真干的时候，你做这些动作做不出来。你想要晋升的时候，你想一搭手，对不对？我怎啊？那所有的动作一直来，他没有机会让你在那里搭手了，所以瞬间就要结束。瞬间我就不让你动了，所以很少有机会是两只手，几乎就是接触的那一刹那你就破掉了，要快到那种程度。那个东西不是硬抢的，它也是很柔的，它甚至如果人家硬攻过来，你那个里面，因为你全身束合为一气嘛，它那个东西一进来，你如果危及到你，你一直进来，危及到我那个变化就出来了，非常犀利的，你危及到我这个定的东西，它马上变化就出来。它不是说我刻意怎样，没有。哦啊，如果一般是一接手就击，因为你一般人都是浮的，所以我一接手就是把你破中破掉。那个是这个就接到了。接到以后它变化就出来了，你不用刻意去绕它，都不用刻意去转它，你把那个劲蓄在身上就好了，你那个劲蓄在身上，你就知道要怎么变，它现在要干嘛你都很清楚哦。你那只手会不敢动，你那个劲已经，你劲已经出来了，已经固住它全身了，它后手不敢动，它动你就知道了，动，所以你前手吃住，后手就是空的。前手吃住，后手就是空的。啊，这个就感觉好像有点硬。即使你真正吹住的时候，它瞬间是一变起来，因为你有那个中定不闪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它那个中定不闪的东西。所以他一晋升，他变成说，好像那个陀螺一样，靠近你的身体，他好像陀螺，他就是晋升就好像就是陀螺一样，所以他才有十四处打法。他一晋升就是这个胯啦、膝盖啊、肩膀啊、头啦都可以打，一晋升就全部都可以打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些东西都吹满了劲，它有那个劲中动的东西都在。
所以它这个时候这样对不对？它不是局限在这里，它这边已经在准备，这里也在准备，这里也在准备，头所有的地方都在准备要怎么样出去了。它已经有那个动能在了，这个就是静中动，是真动啊。那个动能就是气的变化，而不是那个物理的变化。你在练这个哈，怎么练都练不出来，那个是气的变化，因为你要求那个进气不泄。它已经有那个动能在了，这个就是静中动，是真动啊。那个动能就是气的变化，而不是那个物理的变化。你在练这个哈，怎么练都练不出来，那个是气的变化。因为你要求那个进气不泄，你这样就不见了，这样就不见了，你只要有一个停顿就不见了。所以你看我们打拳，他没有这样打，好，注意看，他打拳每一个动作他是连贯不停，连贯不停，连续不停。用的时候为什么用得出来？因为你平常就在锻炼这个连贯不停，那个蓄住那个进气的东西，所以你一接手你就有那个东西，你没有，它里面就充满了那个进气的东西，它有弹簧劲，它有灵动力，所以一接手就要破你的。所以形意拳为什么一接手就结束了？就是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要在拳架里面求。静中动，在身体室里面求，熟悉步要稍微含一下，不能这样，不能把骨盆往下翻，往下翻气就浮上来了。哦，你这个这边的气如果贯穿不起来，下不去，你那个脚就变化变不出来。啊，因为你平常有在练那个三家贯为合为一气的东西，你一打手，你一接手。那个脚也有动作的，脚也很灵敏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进气贯穿起来，脚也有动作，脚都有动，它很活的，它全身都在打你啊。这个就是静中动，动中静。所以，来，动中静是什么？在不断锤炼这个拳架的在移动的这个过程之中，心是其实是非常沉定的。要讲到，因为你气一直沉下去，心会跟着静下来。啊，你气沉的话，你的五官，哦，你的五脏六腑会健康。啊，你的五官，哦，眼耳鼻舌身会灵敏，会越来越灵敏。啊，那个就是动中定。动中静的地方，动中你那个气越来越定，心越来越静，身体越来越静，越来越有那个觉知力、觉察力，越来越灵敏。不管你怎么快，它都有；不管你怎么练，练到无极快，速度无极快，它里面都还有那个东西。哦，那时候你就是动中静，是真静。啊，如果你一动就没有了，就没有了。那个不见了就没有了，啊，一般人一动，身体一动，气就蓄不住，就散掉，比较就散掉，比较不容易掌控。好，那形意拳好，或是八卦掌、太极拳，这个有讲到内功的，讲到气，讲到意，讲到道的，它是很全面，它是不同领域的东西，在古时候在教是很珍藏的，在教它不容易教。再来学的也不容易学，要学很久。啊，你认真又有真传的话，就不会太久。可是你要耐得住性子，现在人又求快，啊，喜欢看到速成的东西，就不容易学。所以那个劲它是没有断劲的，它没有这种，只要有一点点顿点都不行。民进的劈拳。它也不能顿，就是同时到，同时到定点，从来没有顿点，没有那个，这个都不行，明静的就不行了，何况是安静的。安静，你看，通通没有那个东西，它的静气是绵延不乱，它
他一直蓄满那个剑意，绵延不断在吹拔，它里面是绵延不断的东西，所以他遇到的时候，他一接手的时候，他没有断尽，所以一接手，对不对？他变化都在里面。不一定要那一只手打，这只手也可以打。一般我进去，你如果给我东西，你有给我东西的话，我那个变化就出来，瞬间就出来，很快。因为我这个那个进气不泄的东西，它就是在好像雷达一样一直征收啊。啊，你只要有这样就没有，就表示你没有蓄住那个进气，雷达追着你啊。看你要不要来接哦，你一接到我就有那六合的东西让你跑不掉，啊，没有谁要跟你接手，知道意思吗？你为什么要让我接？因为你跑不掉你才要来接啊，啊，没有你就要赶快跑。所以风犬厉害在蓄那个劲，把它蓄到极致，就画在一只手上。很多东西啊，口诀的东西拳谱里面讲很多，可是你没有进入这个暗化剑的领域，你又不容易理解书上在讲的是什么啊，剑中动到底在讲什么，动中剑到底在讲什么。所以